首先我们要给它一个正常的一个饲养环境，啊，保持这个狗的泰迪这个心情要跟人一样要愉快，啊，这样才能给它活的时间长点。其次就是饮食不能暴饮暴食，比如说你家的泰迪比较喜欢爱吃肉，我们可以选择给它吃狗的这个零食，不要去给它吃人吃的东西，啊，这样反而是害了它。